主要是把那个有关工作表事件啊，然后 VBA 怎么取消保护这部分哈、哦，讲等于是有点重点回顾一下啦，基本咳咳咳就是做个自动化输入哈、哦，然后有关那个工作表事件的处理等等的，类似像这边这样了，就是比如说我今天下拉清单，它自动可以带出啊另外的资料哈、哦，比如说左边跟右边，但是这个地方需要做那个事件哈、哦，事件处理。那不过呢，我把它改成什么一个启用表单呢、啊？这个上礼拜最后把这个表单给做出来。那这个表单主要的目的是什么？就是说，将来我们输入的时候，其实就集中在表单上面。那这个好处就是说，将来哈、哦，你可以尽量避免让使用者随意输入啦。那因为使用者如果随意输入的话啊，将来会产生衍生性的问题非常的多啊，因为你让他很自由的任意填写啊，有的时候可能你希望他填的资料形态他。明明应该填数字，它可以填一个中文，或者是填一个什么英文之类的，那形态当然是不符了，所以你可能要花更多时间去检查错误，诸如此类的，其实在一般的实际上工作里面遇到还蛮多的，所以比较建议就是说，尽可能你要让就是使用者端帮你输入资料的时候，尽量的去限制，尽量去给他一个规范，因为如果你规范制定好之后了，理论上呢，你就可以不用再多花很多时间在做什么呢？做比如说检查资料这一件，就是说你就不用再特别为了说呢，你要去检查它输入时候的错误，回头再来看哦。那其实像我以前遇过的，大部分都是比如说好几家分公司哈、哦，他们同时输入一些东西，那因为呢大家都一起输入，可是没有规范。变成说呢，将来要汇整那些各分公司资料的那个人，他就非常的头痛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家都输入，虽然说呢栏位名称都一样，可是呢奇怪，就是栏位名称一样啊，可是因为你规范制定的不是很清楚，所以输入其实乱七八糟都有哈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如果说要希望哈，将来呢让使用者有一个可以遵循的一个规则的话，我是建议你可以用。表单的方式哈、哦，来让他有一个可以遵循的一个方式。那除了可以遵循之外的话，另外还可以怎么自动带出，所以尽量让使用者怎么样，知道该怎么填。另外的话呢，还可以自动帮他填，好、哦，然后这样的方式当然尽量可以避免掉很多的错误了。那如果你有这样的系统之后的话，将来当然你可以不用花太多时间在检查错误了。其实你会发现哦，很多人每天光检查错误花的时间，有时候还。比那个输入资料的时间可能还更多哦。OK， 那上礼拜的话呢，我们大概就是把这个表单给做出来。所以如果你把那个表单设计哈、哦，我是还蛮强烈建议，如果你对表单设计呢不太熟的同学哈、哦，可能要再花一点时间去了解一下。那只要你工作里面呢有需要输入资料的了哈，以前可能纸本作业或者说即便是在 Excel 里面输入好了，你也可以怎么样把它改成用表单的方式输入资料哈、哦。那另外的话呢，做一些元件的名称修改，好，然后呢再增加下拉清单。那这个下拉清单的好处就是，将来使用者可以用选的，不用不需要用什么，这就是他自己在填的。其实自己填很容易出错哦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最后把资料给填上去啊。那最后有一个启用表单，好，那我们最后的话呢，利用这个启用表单。那这个启动表单里面呢，这个程式啊，其实基本上就把它写在哪里呢？写在那个我们的模组里面。其实只要好一个 sub 就可以了。启动表单，这个启动表单就是把那个 home 点 show 表单名称叫 home， 所以 home 点 show 呢，基本上哈、啊，你就可以把它启动起来了。OK， 那另外如果说哈、啊，当然这个地方我们可以把它启动起来，它就秀出来。那启动表单的方式好几种呢、啊，不外乎就是你如果直接从 VBA 这边有个执行，它也可以执行。啊，另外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样，在这个模组里面写一个 sub， 名称叫启动表单，叫 home 点 show。那 home 指的就是这个表单 ，show 的话就是它一个方法，就是把它启动起来哈、哦。那这样的话呢，你再做一个按钮按下它，它也可以启动起来。那除了这个方式之外哈、哦，之前有同学问说。老师，那将来有没有更好的方法？比如说，使用者不用按，他将来哈、只要当这个 Excel 打开的时候，那就顺便把表单给启动起来。那为什么？因为有些使用者哦，他就是找不到
该怎么启动机，明明那个按钮已经很明显了，哎，他还是找不到，那怎么办？你干脆哈，自动让它跳起来 ，OK。那你要怎么让它自动跳起来？这个可能你要了解那个，就是其实 VBA 里面的设计逻辑啊，不外乎就是什么了？哎，这个工作，这个叫工作部哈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哦，这个工作部在 VBA 里面呢，你可以看到除了工作表物件之外哈，最下面会有一个叫 List Workbook， 指的就是什么了？这一个工作部，就这个档案。当这个档案怎么样？你把它点两下，哎 ，Workbook。就是这个工作部物件，当它怎么样呢？发生一个事件，啊，里面很多了哦。预设的是 open， 哎，意思就是什么？当这个工作部被打开的时候，那我同步怎么样？把表单给叫出来。那你可以怎么样呢？这边打一个 home 点 show 就好了。哦， home 点 show，OK， SH 哈， home 点 show。这样的话呢，将来哈，你只要把这个Excel 档案关闭之后哈，啊，记得存档。下一次呢，你把它打开，啊，当然前提要启用什么？启用这个具体，启用这个内容哈，按确定之后，你会发现它就自动启动了。OK， 那同样的道理哈，将来如果说呢，你希望当这个工作部哈自动启动的啊，就是启动的时候，也能够去执行什么样的一个程式的话。那你可以把相关的程式啊写在这里就可以了，啊，比如 home 点 show， 哎，如果比如说你希望启动的时候顺便跳出一个什么东西啦，增加什么东西啦，或者是修改什么东西啦，哈，比如说你一启动，哎，这个报表的格式自动帮它完成，那你也可以把程式写在这里哈，这个会自动去帮你做一些事，啊，那启动表单上个礼拜讲的，那另外我们最后是什么啊？下拉清单。自动带出这个单价数量输入之后的话，自动带出小计，再加上地区，按个确定之后，自动把结果怎么样输入到最下面一笔。 OK， 好，那你会发现呢，这个地方怎么样，哎，这些资料呢就自动帮我填到这个地方。 OK， 好，那是上个礼拜讲的，啊，另外的话呢也可以怎么样全部清楚了，不过全部清楚我不记得我有没有把它写上了，理论上其实蛮简单的，就每一个里面的资料通通把它清空。 OK， 哎，有哈，那实际上呢就是再把它清空，或者你按确定了，其实也可以直接就呼叫全部清楚也可以啦，你就不用两个按钮，一个按钮其实就可以了，那再来也许你就是哎，再比如说刚好有个订单进来，然后哎又要多少数量呢，60个，然后地区呢，哎，有没有按确定，哎，自动又输入一笔了。那其实就是怎么样呢 ？Excel 的这个是一个表单界面啊，就是跟使用者之间沟通的桥梁。那输入资料的话呢，就是把 Excel 有没有当成是资料库，哦，那它每增加一笔就加一笔加一笔，那最多呢，它可以增加就是总数量啊，你可以增加到104857有了，大概104万多笔啊，其实已经足够一般性的使用需求哈。但是呢，当你输入完之后啊，哎，会有个问题。如果将来哈，你这个系统输入的时候，不是你一个人，可能是很多人，前台作业呢非常多人，那你希望怎么样呢？哎，把这些资料呢汇集在一起的话，哎，那怎么样可以把它汇整？一般会汇整到哪里呢？其实通常哈，汇整通常会汇到资料库里面。好 ，OK。那另外的话呢，那哪一种资料库比较好呢？其实一般性的话呢，最好那个资料库啦。第一个，它可能最好不要花钱，好，所以有自由软体。好，那当然坊间哈，像那个微软的 Access 啦，或 MS SQL 要授权。好，那你一般公司现在没有人敢用那个哈，没有版权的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们可能希望减低那个费用上面的问题的话，那你可以用什么？有一个叫 MySQL 的那个资料库哈，它有个优点，就是它是自由软体，只要你是非商业用途，就是你不要去把它做盈利的使用哈，基本上就是免费的。OK， 第一个，第二个的话呢，除了说呢哈，你可以给像 VBA 用的话哈，一般坊间什么像现在蛮流行像手机嘛哈，比如用 Java 或者用或者是用你用那个 iPhone 开发的，用比如说Objective C， 或者是说你有个 Python，
或者是其他像 PHP 啦、网页等等的。那其实哈，刚刚讲的这些技术呢，他们的资料呢也都可以写进来，也可以读出去。所以其实哈，如果透过 MySQL 的好处啊，第二个优点就是它是跨平台的，也就不见得哈，只能用在 VBA 上面，其他的平台呢也可以用哈。那不过呢，但这个资料库的建立也稍微有点复杂。那我想请各位先把那个上个礼拜的这个范例稍微再开起来。那待会我们来看一下有关资料库部分的画面，先还给各位一下。